先生的干女儿，这位是黎明辉，是黎先生的亲生女儿啊。这位是白红，是我们这个歌舞团的第四期学员啊。白老师，李老师您高寿了？83岁哦，83岁了。当年和李老师、李景辉先生一块演戏的时候是多大年纪了？12岁。哦